哟，脆皮鸡蛋糕来喽！真没想到这么简单，打入2个鸡蛋，接着疯狂的搅它，加油啊！你一整个月的运动量就靠今天了。蛋液打发之后加入蜂蜜，搅匀后加入过筛的低筋面粉以及奶油、牛奶，把面浆给搅拌均匀。这边我使用的工具是免茶店的热压吐司机，又是一个清冰箱的黄金机会。这时候把你冰箱食材全部拿出来用就对了。我用了巧克力乳酪丝奶油乳酪椰莓果酱，没有器材的我觉得直接拿到平底锅煎也会很好吃。这时候已经香到邻居跑过来偷看，空气中弥漫着鸡蛋跟奶油的香气。看起来外皮焦脆，蛋糕体厚实。首先是健达巧克力口味，还不错，但用榛果巧克力酱会更好吃。接着是乳酪丝，口感是偏扎实的那种，其实味道很像是百搭口味。然后是我最喜欢的 cream cheese， 哇哦，就像在吃起司蛋糕一样，赞！最后是莓果果酱口味，酸酸甜甜又带有颗粒的果酱，就是赞。你们也快去试试看啦，拜！